亚洲杯中国组委会14号在官方微博表示，受到疫情影响，目前难以对2023年的亚洲杯按完全开放模式办赛做出承诺和安排。本届亚洲杯足球赛将异地举办，并尽快确认新的比赛地点。亚足联也发声明表示，中国由于疫情造成的特殊影响，放弃2023年亚洲杯的主办权。此前中共举办的多场国际体育赛事接连宣告生变，杭州第19届亚运会延期举办，第三届亚洲青年运动会宣告取消，成都世界大学生运动会也延期举办。有网友表示，这里面感觉不对劲儿，怎么感觉是国外在孤立我们？也有人说，疫情防控的影响越来越明显，孤岛正在形成。还有人说，病毒想跑路，想赚这笔钱的都不放跑病毒。时事评论员唐晋元认为，此举反映中共在文娱体育方面逐渐与国际脱钩。第一件呢，就是中共对控制这个疫情它并没有信心，疫情在大陆它反复的爆发，它会长期的存在。第二一点呢，就是中共的这个封城清零政策呢，它将一直持续下去，会成为一种常态化的措施，整个大陆社会将逐渐的走入一种闭关锁国的模式。你会看到中共它将自动的与国际社会来脱钩。新唐人记者柯婷婷，纽约报道。